的是很多家长都很想问的问题耶。到底小儿科医师都怎么养小孩的呢？有什么保健品是你会给小朋友吃的呢？关于这个问题，我们会其实就小儿科医师的角度来看啊，第一，我们当然是以天然的食物做一个均衡的饮食，是我们首要的目标。营养保健品绝对是放在第二位的，但是我们说就现实上来考量，要达到一个均衡的营养，其实真的非常的困难。所以我会建议大家依照自己的状况来做调整。我们有几个建议大家去补充的，像是维生素 D， 可能就适合那些运动量比较少参与一些户外活动、晒太阳的孩子，还有一些像是锌这种元素。如果说你家是本身吃比较少一些像是蛤蜊啊、海鲜之类的，也可以去适当的摄取，来达到我们一个黏膜的稳定、荷尔蒙的稳定。再来，有时候也可以去摄取一些鱼油，尤其鱼油因为要是一些深海鱼摄取才会有的，这个部分也可以依照自己的状况来做补充。那詹医师你自己有给小朋友吃保健品吗？我自己是没有例行性的给孩子吃保健品，我会依照孩子当下的状况，像是如果说遇到一个感冒，我们流感季节好了，抵抗力比较差就容易生病。所以这个时候，我会给我的孩子去补充一些维他命 C 啊，甚至含锌的这些元素来增强抵抗力。第二，如果是说他今天有一些胃肠不适，我也会适度的给他一些益生菌来做调理胃肠。那其实我们家也是没有在吃保健品的啦，也是一样，可能有一些特殊的时期，比如说孩子受伤啊，或者是骨折需要修复的时期，我们才会加强补钙，或者是小朋友真的太常在生病了，那我们也会建议补充一下维他命 C 或者是多糖体的部分。那门诊上偶尔会遇到有小朋友脸上长出了白斑，或者是身体长出了白斑，通常这种免疫力快速下降的状况，也可以多补充一些锌来加强。所以我们在挑选这些营养补充品的时候，我们有几点要特别注意。第一点，一定要挑一个大牌子，它毕竟有信誉，有一个比较好的品管，这样用起来才会安心。第二点，它的剂量要依据儿童的体重有去做调整，儿童不是小大人，它的用法用量都跟大人是不一样的。第三点，我们尽量要避开那些有夸大疗效，吃了会长高啊，吃了抵抗力就会大幅提升，这种过度强调效果的产品。他们背后的一些相关的研究，也许不一定做得那么严谨，所以遇到这样子的产品，大家一定要特别的小心。这种夸大疗效的广告词，真的是要特别的挑选。其实小朋友的生长发育不是快就有效，有时候是需要一段时间去做累积的。所以我们刚才提到的那些生活习惯还是很重要。再来呢，成分再好的保健品，其实吃太多也是会对身体造成负担的哦。很多爸妈都会很关心孩子有所谓过动的问题。那我们会说过动的部分其实是一个非常多面向的一个身体状况，包括说亲子关系，包括认知行为，包括睡眠，包括运动，这些都会包含在内。所以每个部分都要去照顾得到。如果说要补充营养素的话，我们会建议去补充 B6 作为主要的营养素，其他我们说像是铁、钙、镁，甚至鱼油也都有一定程度的帮助。所以这些东西家长都可以适度的去使用，但是真的控制不好的时候，还是要跟你的神经科医师做咨询，必要的时候采取药物治疗才是最好的效果。那听到这里，会不会家长会有一些疑问？那我要补充这么多的东西，是不是保健品永远都吃不完呢？所以我们医师才会一直在提醒大家，生活的作息啊、饮食、运动还是要营养均衡才是最实在的。保健品都只是辅助而已，我们真正要达到治疗的效果，还是可以跟医师或者是营养师来做讨论，才能针对不同的孩子来研究出最适合这个孩子的一种方式。关于贫血，其实有很多家长会来跟我做咨询，因为他们抽血检查有发现孩子的红血球血红素的量可能稍微降低，可是他们也会疑惑说，其实我的孩子精神好、体力好，一定要去做调整，一定要去补充这个所谓的铁剂吗？那我想先分享一个故事，其实这是我之前在医学中心训练的时候遇到的。他是一个1岁的孩子，就是打预防针的时候发现他的皮肤啊、脸色非常的苍白，所以他就做了抽血检查。验起来，我们说他的血红素只有4而已，正常健康的孩子应该要12甚至更高才是正常的。其实后来原因会发现说，因为这个妈妈非常的认真，她非常认真的去补喂母奶，到1岁中间都没有吃任何配方奶，
但其实我们知道说6个月以后，母奶里面的铁含量会大幅的下降，所以这个孩子就是有一个严重的缺铁性贫血。那我们讲，其实孩子本身是有一个代偿机制的，所以虽然血红素降到了4这么低，但孩子的精神体力可以透过心跳加快去做所谓的代偿。所以并不会感觉到孩子有特别的异状，所以我们不应该用有没有症状来做要不要补充铁剂的依据。而且最近的研究有发现说，如果长期的缺铁也会影响到未来智力的发展。那我自己在收住院病人的时候，也常常看到蛮多1岁的孩子，他在这些食物上的摄取不是那么的均衡，有一些肉不太喜欢吃啊之类的状况，他们都有非常轻微的贫血。所以要不要补充铁剂，我觉得你可以去做一些适度的检查，跟你的医生做咨询。真的必要，我们说饮食方面没办法一下子调整过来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先去做铁剂的补充。在看贫血的部分啊，除了我们刚才讲的血红素的检查有一个明确的数值之外呢，我们还会考虑到跟全身的循环有关系。假设一个人他的血红素是足量的，但是送不到全身，或者是血红素足量，但是它的品质不好的话，也会影响到会出现一些贫血的症状。那小朋友的话呢，常常就是出现脸色惨白啦，就是或者是嘴唇的颜色特别白，因为通常不会有什么太大的症状。那家长也常常过来咨询这个生长啊、长高的时候，才发现说，原来我的小朋友有贫血的状况。已经出现这些贫血的症状呢，其实单靠食物的补充通常是不够的，我们可能还是要透过补充一些铁剂。那家长会反映说，铁剂的口感很差，味道会有一种铁锈味，小朋友接受度可能不高。那这时候我们就可以挑选一些专门为儿童设计的铁剂，它里面可能就会有加一些小朋友比较可以接受的口味。如果吃了铁剂还是很难补足的话，可以到中医的门诊，我们透过脾胃的调理来增加铁质的吸收率。许多家长也会希望透过所谓的叶黄素来做一个孩子的视力保健，但其实我们知道叶黄素的功效是在延缓老化，避免黄斑部病变，它对我们的近视并没有一个直接的效果。影响近视最重要的还是我们用眼的距离。如果我们让孩子去看这个3C 产品，像手机、像平板这种非常近距离的长期的使用眼睛，当然会造成眼睛的疲劳，造成近视。所以我们要预防近视最好的方式，还是要去户外走走，亲近大自然，让眼睛得到一个彻底的放松，才是有最好的预防效果。那在中医可以预防假性近视的这一块啊，我们是透过增加眼周的循环来放松肌肉，然后达到改善假性近视的效果。除了平常的热敷、针灸或者是按摩之外呢，我们还可以在喝水的时候，里面加一点点的枸杞、菊花或是决明子，都可以来达到一个明目的功效哦。在成长期来补充钙质，确实对孩子的骨骼发育非常的重要。但是我们说，钙质的吸收不是单纯补钙就有效了，我们还要适度的去补足我们的维生素 D， 甚至最新的维生素 K， 这些都可以来促进我们骨骼的发育。这3者合在一起，才可以达到一个最好的效果。总而言之，影响孩子生长发育的因素真的是非常的多。我们还是会建议从日常的生活习惯跟饮食去做一个着手。如果还是真的不行的话呢，才会建议到门诊去寻求更精密的一些检查。那我们刚有讲到比较夸大疗效或者是一些来路不明的保健品，建议最好就要多多的留意。祝每位小朋友都可以健康快乐的成长哦。心脏是我们非常重要的一个器官，很多爸爸妈妈都会担心孩子的心脏是否健康。最常见的当然是有一些去看感冒的时候会被医生提醒说，我们的孩子好像有一点心杂音，但其实要跟爸爸妈妈说，心杂音不能直接等于心脏病。我们有90%的孩子，他的心杂音是属于良性的、功能性的，只有1%的孩子心脏真的有问题。但要确定孩子是属于功能性的、良性的，还是真的有问题的心脏病，其实就得靠一个超音波的检查。现在超音波的检查技术非常的进步，我们那种0.2公分甚至0.1公分的小洞、缺陷，我们都可以帮你查出来。如果爸爸妈妈真的非常担心孩子的心脏功能是否正常，那建议可以来一趟儿童心脏科，我来帮你做一个完整的确认。那詹医师，如果我们心脏发育真的有问题的话，会影响到它长高吗？会，这个部分是一定有影响的，因为我们讲心脏一旦发生了问题、有缺陷，
那心跳的速度就会加快，它会比较费力。费力的话，就会把我们摄取进去的能量啊、热量啊，把它使用掉。所以有心脏病的孩子，通常身高发育也会比同年纪的孩子来得小，或是体力比同学差，容易嘴唇发白，胸口会痛。有以上的情况都建议来做个详细的检查，来确定是不是真的心脏问题。如果是，我们也可以及早的做处理。现在有所谓免开刀、微创手术，就可以把这些心脏的破洞补起来。我们在小时候帮孩子把破洞补起来，修复它变成一个正常的心脏，未来孩子的生长发育、身高体重都不会有明显的影响，都会跟一般健康的人是一样的。那今天非常的感谢詹医师，还特地过来为大家解答的这么详细，有关小朋友心脏跟生长发育的问题。那我们今天的中西小学堂就到这里喽。中西小学堂，我们下次见。我是郭医师，我是詹医师，拜拜，拜拜。